开箱2个锅，这个是一个高压锅，本来我都是用电压力锅的，但自从之前用了利康的高压锅后，就觉得这种也挺好的，压力比电压力锅更大，像这个好像是100可以爬的，而且这款就很小巧很可爱，但是这么小竟然是3升的，看着很可爱吧？对，哇，还挺厚实的。它还有一个单独的，这就是主的锅盖。总之颜值我觉得很喜欢。还有一个也是他家的小奶锅，我觉得也好好看哦。关键是它这个加上不锈钢真屉也很好看呐，是不是？主要是这里有不锈钢，这边也有。对啊对啊，就很搭。底部也是一样的。买了个猪软骨给它炖一下。就直接用这个锅来焯水了，添一点生姜。料酒没了，还没送的就用这个白葡萄酒代替一下。突然发现用生锅焯水好方便啊，捞浮沫好方便。排骨其实怎么炖都好吃，就简单放点调料就行。它这个锅盖有一个好，就是不用对那个卡扣，这样盖上扣一下就行了。买了一条鲈鱼，好久没吃鲈鱼了。这个红点上来就可以改小火了，这个声音好像不是很大。炖排骨大概只要10多分钟，但是因为这个是猪软骨，我想把它炖得软烂一点，所以我准备45分钟先试一下。过来，2只猫都来了。煮一个紫米饭。白米饭标准开始烹饪。再蒸一个鸡蛋羹，要放盐哦，不然不容易凝固。45度的水，加一点银鱼。先把鸡蛋羹放进去蒸个10分钟先。这里煮一锅水，等一下烫个蔬菜。看一下它怎么样了。哦，真的超级香！刚才在炖的时候就把我给香死了。就是希望这个软骨可以轻易的咬动。诶，还可以啊，我尝尝。好软哦，加一点点盐。哎呦，排骨我生怕给它弄烂了。鸡蛋羹加一点点这个排骨汤。今天蒸的不是很平整，但也是很 Q 弹的。紫米加了点野米。好了，吃饭。你的。现在有点像那种像吃牛筋一样的 QQ 弹弹的。今天的鸡蛋羹真的有点丑啊，可能鸡蛋羹跟鱼都时间蒸的久了一点。丰盛的午餐，排骨汤加到这个蛋羹里面还不错，对吧？那肯定。哇，这个排骨好软。还剩一罐，到时候可以煮排骨面。排骨还是蛮油的哦，到时候冷藏后可以把表面这层油给撇掉。